你们是强盗啊！别动！放开我！告诉你，我们长官是北魏府驻防将军，我们说谁是强盗，谁就是强盗。听明白了吗？岂有此理！你们还有王法吗？苏小姐是唐少校的未婚妻，就你这种老鼠屎，还敢冒充他爹？我就是他爹，给你脸了我！谁？别动！怎么进来的？老黄，老黄，啊，头顶有声，好像有老鼠。这是哪儿来的老鼠？哎呀，你去看看嘛。我去，人家怕。我去。哎呀，你不会是怕老鼠吧？我怕老鼠。你去看看，去看看去。去。哎，花了20块银元，还得自己抓老鼠。出气儿啊！老鼠能叫上劲儿来？小叶肩上肩，柳叶就遮满了天。哎，师傅，您哼的什么曲儿啊？我哼这个呀，《探清水河》啊。当初啊，我就是靠这首曲子把你师娘追到手的。哎，师傅，那你教教我呗。行，你听着啊。哎，桃叶肩上肩，柳叶就遮满了天。哎呀，陈老板，你说这天气怪不怪？刚才还艳阳高照呢，这一会儿啊，说变就变了呢。啊？这天气变化的再快啊，那它也没有女人的脸变得快。你说是不是，王老板？你们这些大老爷们儿就知道拿女人开涮。你看看，说变就变，说变就变。讨厌，老爷，你看他呀！我去！拿女人开玩笑！救命！小偷来的这么快？父亲，快把东西带走。好，把东西带走。玲玲，快走！快走啊，玲玲！我爹还在我呢，爹，走！快拿枪子！快拿枪子！快点，快点！老鼠！
闪开！让开！让开！什么？赶着投胎呢？这是！让开！让开！让开！老鼠，有老鼠，有老鼠！让开！快让开！干什么呀？坐火车都坐不好。来了，哪有老鼠？有老鼠！有老鼠啊！快跑啊！有老鼠啊！有老鼠啊！快跑啊！哎呀，大白天的有老鼠！有老鼠啊！快跑啊！快跑啊！这么大个男的还怕个老鼠，太我气了！